慈爱的父神，感谢你带领，主你爱我们，你是鉴察我们内心需要的神。你为我们所预备的福分，是世人眼睛未曾看见，耳朵未曾听见，人心也未曾想到的。主，你说你必为我们成就美好事。主，你是掌管一切的神，你是至高者的君王。愿我们众人都在你面前祈求你的怜悯与帮助。主，让我们在这个混乱的环境中，即使来面对低谷与风暴，也能靠主得平安、得喜乐。主啊，我们需要有你，尤其在今天的早上，我们德宏的父亲，嘉欣的妈妈，还有我们弟兄姐妹彼此的需要。主啊，求主你都来成全，来帮助我们，让我们可以常常以感谢为祭，站在主你的面前，为你的名献上颂赞。主，你教导我们赎传我们的日子，教导我们如何主富足、主谦卑。主啊，我们不在乎未来的日子如何，因为有主你所赐出人意外的平安。我们只在乎此生有你的同在。感谢赞美你。过去我们看见全球有许多动荡的事件，包含今天是911的纪念日，世人依然在生活当中不断的相互攻击，甚至连我们自己自称属神的子民也是常常如此。主啊，求主你来赦免我们，为我们造清洁的心，帮助我们，教导我们，让我们放下自我，真正以基督的心为心，赐给我们智慧，说造就人的话。今天再一次为我们的教会来恳求，求主来成全众弟兄姐妹爱主的心。主啊，求主你来增长我们每一个肢体，赐给我们更多服侍的能力，透过圣灵时时的帮助我们，让我们得胜有余。主啊，你所教导的标杆，让我们直跑，让我们众人常常得享安静等候神与主亲近的时刻。在现在百业萧条、经济突变的时候，主啊，求主你来保守属你的子民，帮助我们敞开我们的境界，不受患难，不跌倒，不困倦，甚至更能常常体贴你的心意，为主做荣耀的见证。圣愿一切丰盛国度、权柄、荣耀，全是父的。祷告乃是奉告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门。好嘞，路亚！让我们一同来读经。今天我们一起来读的是《以弗所书》5章22到28节跟6章1到4节。预备好，我们众人一起，请。你们做妻子的，当顺服自己的丈夫，如同顺服主。因为丈夫是妻子的头，如同基督是教会的头，他就是教会全体的救主。教会怎样顺服基督，妻子也要怎样凡事顺服丈夫。你们做丈夫的要爱你们的妻子，正如基督爱教会，为教会舍己，要用水借着道把教会洗净，成为圣洁，可以献给自己，做了荣耀的教会，毫无玷污、咒动等类的病，乃是圣洁、没有瑕疵的。丈夫也当照样爱妻子，如同爱自己的身子。爱妻子便是爱自己的。你们做儿女的，要在主里听从父母，这是理所当然的。要孝敬父母，使你得福，在世长寿，这是第一条待应许的诫命。你们做父亲的，不要惹儿女的气，只要照着主的教训和训诫养育他们。感谢主，愿他的话刻在我们的心板上。以下时间我交给牧师。好，我们主日学的小朋友，我们可以到3楼。
各位弟兄姐妹，我们今天牧师所要分享的题目，是有基督在我家，有基督在我家。那刚刚洪文弟兄在祷告的时候有祷告，今天刚好是911 15周年。那911 15周年的时候，从15年前第一次大概有恐怖攻击现场实况，在这样的一个状况之下，让全球看到了这样一个触目惊心的一个影像，几千人的生命在这样短短的一瞬间全部就不见了。那在当下也有很多包含基督教里面有很多就是说有很多的说法。但是甚至于基督徒的里面有人在疯传一张照片，就是说那个云雾的里面有看到一张魔鬼的脸等等。但我们知道现在在网络上很多的人那他们就把照片放上去，然后说求 PS 大神帮我 PS 一下，意思就是说现在很多的照片都可以做很多的修改。我们不论那些烟看起来是真的，或者说在这个里面是不是有这样的一个影像出现？但是可以给我们提醒的，就是在这个世代的当中，如果继续在仇恨的当中继续下去的话，那这个世界一定是走向更多彼此的仇视或者杀戮在其中。15年来，以美国为首，大概已经对这些不管以前的塔利班或者现在的很多的IS 的这些的组织，都进行了许许多多的一个攻击的一个行动，甚至于昨天还前天，美国和俄国他们又宣布要联合轰炸叙利亚。可是历史告诉我们两件事情就说这件事里面两件事情。第一件事情就是这种的杀戮或者以这种的杀害要来以战止战以战止战是不可能的。那所以我们看很多以前的武侠小说里面说什么，如果你要把仇家杀掉，连他的孩子怎么样也要杀掉，不然他的后代一定是变成武林高手，后来又来追杀你，就一代一代这个样子。那我们可以看到最好的结局就是里面有人愿意以德报怨的时候。所以在911，在今天我们主题之前，牧师特别提醒我们没有办法去影响或主导美国、俄国这些世界强国的领导人如何来面对恐怖攻击的事件，因为里面好多很多很复杂。在美国，洪老师大概就知道有一个叫做邪恶股票，它其实就指的很多的军火的公司或者什么，他们就是世界上如果没有战争，他们的公司就被打所以我们希望基督徒在自己的周围开始就发挥影响力，我们愿意以德报怨，我们愿意以爱来做更多的包容，我们愿意从我们自己小地方做起。有一天，你的孩子或你自己本身在某一个地位有影响力的时候，依旧忠实依靠这样的原则。愿神的话语改变世上这些需要的人，包含我们，让圣经所说的这些的犁头要那个枪炮这些要打成镰刀和犁头，让草原上各种动物一起和平相处的景象能够再现。那今天牧师用一个就是有基督在我家这个题目来跟弟兄姐妹分享的时候，首先我们来看神的儿女神的儿女在家检验自己的人格和生活的第一个场所就是家庭。如果连你最亲密的家人也不认可你的信仰人格，那么在家庭以外的场所更是可想而知。这个牧师用这个开头所讲的是说，如果你的太太、你的先生、你的孩子，当你在外面传扬福音，在讲述爱以及公义的时候，如果他们听的时候觉得这个是谁，这个是谁，
这好像不是我爸爸，这好像不是我妈妈，在家里好像他不是这么一回事的时候，所以你所谈的、所讲的，在我们圣经里面就是传讲假的道理，就是做假的见证。所以在一个家庭的里面，那是我们检验信仰最好的一个方式。牧师曾经说过一个比喻，有个男生，他早上起来，他很不爱教会，他说教会都是假的，平安平安，每个人心里没有平安，都是假的。每一个人就说，那个上帝的爱在我们当中，都没有人愿意相互帮忙，在教会都是假的，每一个人都没有说造就人的话，都在那边批评论断。可是他太太说，赶快，我们还是要去教会。那先生就讲，你只要给我一个理由，让我说我一定要去教会，我就去。你是牧师，你不去，谁要讲道？好，这是一个笑话，这听起来是一个笑话。可是在这里，从这个笑话中告诉我们一件事情，就是说，在家庭里面，在教会里面，什么是真实的信仰？如果我们在家里，家庭其实就是一个小教会。如果我们在家里所做的，跟我们在外面，或许我们说戴上面具给人家看到的是截然不同的。那其实首先挑战我们信仰的，就是我们的家人。所以我们可以来看，家庭是信仰实践的地方。家庭是我们培养信心的地方。当我们遇到经济的困难，当我们亲子关系发生问题的时候，我们有信心，信仰能够帮助我们吗？是保护自己不被试探胜过的地方。当我们的孩子沉迷网络，当我们到中年的时候，面对外面权势或情欲的诱惑，我们能够靠着家庭的力量胜过这些吗？那家庭是不是你享受神温暖大爱的地方？还是回到家庭就放松了？哇，在礼拜六、礼拜天在教会绷得好紧，一回到家里放松，电视要怎么看就怎么看生活要怎么过就怎么过。还是你在家里面是一个享受神温暖大爱的地方？好，那我们就来这个前言的部分，我们用一个来做结束，就是鸡跟蛋的问题。家庭如果健康了，就会让我们的信仰生活保持健康。如果你的家庭健康了，你的信仰生活就会保持它的健康。可是你的家庭要怎么健康呢？要将纯正信仰带入家庭，家庭才会健康。好，这个就回来我们一个很根本的问题，我们的家要把信仰看作是方向盘，或者是备胎。好，牧师有讲过，看作方向盘是我们家里所有的人，所有的价值观，我们愿意从圣经的里面从教导的里面来建造基督化的家庭，属基督的家。这就是把信仰当作方向盘，然后我们的家一步一步健康。那什么叫做信仰是备胎？我们的家一切都很好，我的努力都很好，我孩子也很乖，我所有的世界上都给我讲的品格，给我讲的这些道德，我都教了孩子。我现在缺的是基督徒，好像听起来比较高尚，好像挂个十字架比较平安。那这样的信仰就是你的备胎，就是以备不时之需。我已经很好了，但是这个信仰多一样也没关系，那看起来好像可以比较好一点。所以弟兄姐妹，我们的家庭是要在神的话语当中去建造，去有这样的一个基础，还是我们的信仰是锦上添花？所以你有没有将纯正的信仰带入家庭当中，将来建造？那就是你家庭能不能健康的一个关键。所以有一个牧师在礼拜天讲到完的时候因为教会像一潭死水，有一次他讲到完的时候，突然就跟弟兄姐妹，弟兄姐妹，等一下，弟兄姐妹说什么事情？不要忘记把你们最重要的东西带回家大家看了对，谢谢牧师手机没拿，谢谢牧师皮包没拿放在椅子上。
牧师说不要忘记回去要把耶稣带回家，不要把耶稣留在教会里面，每个礼拜要记得把耶稣带回去。既然我们家庭是我们信仰实践的一个地方，我们就要看，如果我们第一个前提愿意神的话语为基石的时候，那第一个在家庭当中要去兼顾的关系就是夫妻的关系。等一下后面我稍微会提一下，如果很多的家庭在孩子出生以后，妈妈跟孩子的关系，或者有时候是爸爸跟孩子的关系胜过夫妻关系的时候，其实这个就有点本末倒置。有一天孩子会离巢，有一天孩子会有他自己人生的规划，但是我们的伴侣是神所匹配的，是跟我们在一起一辈子。所以夫妻相处要学习彼此的顺服和尊重。那我们再把以弗所书5章22到28节我们再看一遍。那在这里说，做妻子的要顺服自己的丈夫，如同顺服主，因为丈夫是妻子的头，如同基督是教会的头，他又是教会全体的救主。教会怎样顺服基督，妻子也要怎样，凡事顺服丈夫。你们做丈夫的要爱你们的。我们先看这里这里讲到就是做妻子的做妻子的23节之外，我们看还有哥林多前书这里有说，起初男人不是由女人而出，女人乃是由男人而出，并且男人不是为女人所造的，女人乃是为男人所造的。然后这里说，女人要沉浸学到一昧的顺服我不许女人讲道，也不许她管教男人，只要沉浸。因为先造的是亚当，后造的是夏娃，且不是亚当被引诱，乃是女人被引诱，陷在罪里。看到这里的时候，我相信很多的女生看不下去了，就说这个，我们现在是男女平等然后很多人说，圣经是那时候父权主义的产物，没有错，这些都是对，可是上帝的话有错误吗？所以这为什么就是牧师常常说，我们要去了解context，就是圣经的文本里面的东西。如果你不了解背景的时候，对这些就会有所误解。我们先来看一下前面这里说的，做妻子的当顺服丈夫，如同顺服主。因为丈夫是妻子的头，如同基督是教会的头，他又是全体教会的救主。在这里所说的第一件事情，就是顺服的事情。顺服的事情，顺服这个字所代表的意思，就是将自己的意见，将自己的意向，把它愿意屈居，就是不是放在最前面。妻子如果顺服丈夫，第一个，如果这个丈夫很好、很优秀、很棒，那当然没有问题。那第二个，如果妻子是基督徒，先生不是基督徒的时候，那先生所讲的，我们要去顺服吗？我们在我们教会很多教会都有这样的问题，所以顺服其实它所代表的是一个态度的问题。什么叫态度？就是整个心态，我们在里面的是我们心理的状态，我们的心态愿意改变的时候，我们就在顺服这件事上被看出来。所以这里所说的一个顺服，其实在信仰里面，就是我们愿不愿意相信神可以改变我们。如果我们的丈夫是一个不信主，甚至酗酒，甚至于赌博，主啊，我要怎么顺服他？那如果我们了解我们的神是爱以及公义，牧师在这里很实际的举个例子，如果有个太太，她都是被家暴，被先生打，她是基督徒了，她来找牧师说，牧师怎么办？你看我这次又被打了，住院2天3天了，我要怎么顺服我的先生？难道他喝酒醉的时候我就顺服，我就让他打然后打到死之后他就可以上天堂吗？其实如果你
认识我们的神。我们的神并不是那么残忍的神，他不会说你是基督徒，你先生不是基督徒，所以在这个时候你就让他打死吧，好，你就让他打死。不是，这里所说的这个顺服是在他还不了解主，他还不认识信仰的时候，就如同保罗说，我像犹太人，我做犹太人；我像希利尼人一起，我就做这样的人。意思就是说，在这个当中，从你愿意服侍他的心的当中，让他有机会去了解你的信仰是什么，让他可以知道，没有人愿意接纳他，没有人愿意爱他的当下，你一个作为妻子的，你愿意为自己的丈夫付上代价。所以呢，当你愿意为耶稣付上代价的时候，你也愿意为你的丈夫付上代价。所以在牧师所举的例子的当中，有一个真实的见证，就是一个酗酒的先生，他太太为他的丈夫祷告，那她的丈夫也会殴打她，但是呢，她也想要离婚。但是在信仰的当中的时候，第一个，她自己认为信仰里面她不应该离婚；第二个，她希望她还是爱她先生，她希望她的先生能够得到这样的一个救赎。所以，她先生发酒疯的时候，至少她先生怎么样？看到他可以抓到他的时候就打，可是这个太太如果躲起来或者房门锁起来的时候，他先生找不到也就算了所以7年的时间，每一次他先生就是发酒疯的时候，他就跑到厕所去，把门关起来，然后他就在那个马桶盖放下，就在那边祷告，为他先生祷告。7年，然后最后一次的时候是当他在那边祷告的时候，那他先生要打他，然后他太太把门锁起来，他太太在那一直祷告，祷告到这个先生那一次比较清醒，听到他的太太为他的祷告，为他各方面，他动手打他太太，他太太还是祝福他，还是在这个当中为他先生脱离酒的辖制这些来祷告。后来这个太太祷告到听到她的先生在门外面大哭，一直哭，然后她把门打开，然后就跟着她的先生，带她的先生一起祷告。我不知道在我们的婚姻，在我们夫妻相处当中，你要付上多少的代价？但是第一个，我们要调整的心态就是应当要顺服。那如果我们在家里，但是牧师所讲的是彼此顺服我说的说彼此的顺服和彼此的尊重。那彼此顺服的前提是有道理的。如果今天我们是基督徒了，如果我们的太太在信仰里面告诉我们什么是真的，什么是对的，我们是不是也要顺服？顺服不是顺服太太，是顺服上帝透过太太跟我们讲的这个话。所以，如果我们对配偶正确或者关心或者爱我们所说的话不能去顺服的时候，很难相信你在教会当中听到神的话语，听到要调整你生命的话语，你也愿意这样去顺服。所以这是一个态度。当我们愿意这样去顺服的时候，从家庭延伸到教会，好，所以这个第一个所讲的这个就是顺服好，那第二个，在我们哥林多前书这里所说的，我们必须刚牧师说一个前提，原来在哥林多这个城市里面甚至于提摩太这里说什么？女人要沉浸学到一味的或者一昧的顺服，而且不许女人讲道。原来在他写给提摩太的书和哥林多教会那时候的状况是，他们哥林多城有祭拜巴力的庙。那这个巴力的神庙是什么？很多的神祭，这个祭就是妓女住在里面，他们就是没有办法去谋生。那巴力是掌管两个，一个是生殖，一个是雨水的神，代表的都是丰收。所以呢，这不是基督教的信仰，那是迦南当地的信仰。所以当时这些的男人，
那个犹太的男人、以色列的男人，他们跑去神庙，他们背弃上帝之外，他们跑去神庙，说我希望我的那个6处兴旺，我希望我这边能够丰收，所以去拜巴力的时候，那巴力要怎么祝福？这些神迹就是带着这些男生跑到就是在里面的房间去，就是在那边性交在那边透过这样的一个方式，代表这是生殖力的神，巴力是这样的神，所以透过这样说，那这个巴力神要祝福给你。但是那时候的教会看到这些的人，知道神爱世人，所以也去帮助这些无依无靠的神。这些的神迹，然后要把他们带到教会。有一些的人感受到了爱，来到了教会。可是这些女孩子呢，因为过去的这样的一个背景，在信仰上还没有一个很坚定的一个基础的时候呢，在教会当中制造出某些的混乱。那我们信仰知道三位一体的神无力真神，可是那时候这些神迹来到教会以后，提出了至少一种理论。他说，人是最污秽的，神是最高尚的。那神是圣洁的，人是污秽的。圣洁的神跟污秽的人，怎么可能在一起？那就业也说那个脸要蒙起来不然神会那个被神光照，会死掉所以他就提出什么？很多的阶级你要做什么，你就可以往上你就比较没有那么污秽了你在做什么，你就可以往上。好像我们现在玩电动玩具一关一关过关，或者你的 level 你的等级提升，有一天你提升到这里的时候，你就跟神可以见面。可在我们纯正的信仰里面，靠着耶稣基督的宝血，使人跟上帝就复合了。这是耶稣基督他在十字架上最要紧的事，也是我们所坚信的。所以那时候因为这样的缘故，在哥林多前书和提摩太才会强调说，我不许女人讲道，指的不是我们当中如果有人对信仰非常清楚的这些女生的一个分享，乃是指的是刚刚讲的从那边过来制造教会混乱的女生。所以这个我们讲到这个顺服的时候，圣经这个你不了解背景，有人读到这个顺服，直接说这个顺服是父权时代这种顺服根本不是理性的顺服。那我们在这里面25节和28节也讲到了先生要怎么对待妻子。25节说，做丈夫的要爱你的妻子，正如基督爱教会，爱到什么地步？为教会舍己。各位先生，你愿意爱你的妻子爱到舍己吗？那第28节，丈夫也当照样爱妻子，如同爱自己的身子，爱妻子便是爱自己了。好，那先生是头，妻子是身体那你只有一颗头，你也没办法活所以在这里所讲的意思就是说，如果你在这里就是神所创造的奥妙男跟女要成为一体，所以你爱妻子，你就等于爱你自己就等于爱你自己。好，这是一个提醒。所以到在这里说夫妻相处的时候，我们要彼此的顺服，要彼此的尊重。那第二个，我们讲到亲子关系的时候亲子相处的时候要异地而处。那第一件事情要让孩子知道父母跟孩子的角色。在我们今天念的这个经文的里面好，箴言这里有一个经文，箴言22章15节说，愚谋迷住孩童的心，用管教的杖可以远远赶除。这个愚蒙所指的就是这个属世所有一切的道理和知识，迷蒙孩子的心。昨天我在跟青少年在分享的时候，我们刚好在做小组的分享，那我告诉他们，就是说他们要从奴仆的身份把它变成神的儿女的身份。那奴仆是谁的奴仆？就是属于这世界的奴仆。所以弟兄姐妹，这个世界无时无刻的用各种的方式要来抓住，在于弟兄姐妹，我们手上有没有这个管教的杖？
这里所谓管教的杖是什么呢？不是上帝给我们生来父母的权柄。请注意哦，我这里有2个很重要的观念哦。如果你管教的杖，你就认为说孩子，因为我是父母亲，我是你的爸爸，我是你的妈妈，我生你下来，你不听我的，要听谁的？这个叫与生俱来的权柄，好像理所当然，我们可以管教孩子。好，我们来看这个，好像天经地义啊，没有错，没有我们哪有孩子？所以这个是父母天生的权柄。其实以前牧师在看经文或我在教导的时候，我也说你要让孩子知道你是爸爸妈妈，他们是孩子，你要管教他们。可是当这些的经节更下去看的时候，管教的杖，如果你当一个父亲，你当一个母亲，你没有一个让孩子可以幸福，信是那个相信的信，福是福气的福啊。没有让他可以幸福的时候，他当然会不服管教。为什么？我举一个例子哈，我讲过，有一个国中生抽烟被抓到，警告单寄到家里，爸爸很生气，过来站好，然后爸爸点了1根烟，然后抽。你为什么在学校抽烟？被老师抓到，孩子的心里就想。你都可以抽，我不能抽。如果爸爸如果在这里面还没有几年，他说，告诉你，你长大你要做什么我都不管你，你现在给我好好的读书。第2句话就让孩子感觉到你没有要做榜样给我看，我长大之后这个世界怎么做我就怎么做。所以弟兄姐妹，管教的杖是当你管教的时候，你的孩子可以说，爸爸妈妈管教我是因为爱我，我也知道你爱我。所以管教的当中是一个爱的成分在里面，是上帝的话语在里面。如果你要对抗这个愚蒙，这个世界给孩子的这些的迷惑，要跟他能够敌对的力量，就只有上帝能够胜过他的力量，就只有上帝的话语。所以这个管教，如果我们一昧的说我是你爸爸，我是你妈妈真的后面第2句话很容易出来说，以后你长大了我都不管你，随便你，但现在你是我的孩子，你要听我的。因为这句话是最有用的。为什么叫最有用？因为我们就觉得说因为他们现在没有经济能力，所以你讲的时候他也不敢跑出去。可是你看这种方法用久了，我们看到现在国小、国中很多的孩子也是这样离家出走。所以我们要知道说，这里所讲的管教是用神的话语以及父母亲有相对爱的时候，我们才能管教。所以让父母的角色是什么呢？父母的角色在这里就是知道儿女是上帝所赐给我们的产业，我们是管家的时候，管家就有一个责任，就是把自己分内的工作做好。所以当你知道你是管家，要向上帝交账的时候，你就不会随自己的意思来管教。这就是不惹孩子的气，让孩子知道你管教他是因为上帝的话语，是因为信仰的原则。你管教孩子不是因为我今天高兴，我今天难过，我今天生气。如果你用你的怒气，你用你的情绪，所以说不要惹孩子的气，就是孩子会没有办法学到一个行为的一个准则。他唯一的是依据你的喜好的时候，那真的这里就是惹孩子的气。所以在这里最后一个就是说，最好的教导就是让你的孩子看到你自己的人生，你在经过的时候，在低谷、在高峰的时候，你是怎么做。所以最好的教导就是父母本身的一个身教。那最后一个就是说建立祭坛，永保安康。虽然永保安康听起来好像台湾民间宗教的用语，但是每一个基督徒的家庭或者上帝给我们的丰盛，也希望我们一代一代传下去，都能够很平安，都能够充满喜乐。所以我们用一个地方来看当今天说基督在我们家的时候，我们应该来怎么做？就是我们要建立家庭祭坛，然后在
在祭坛前面来成为榜样。生命记6章5到6节有这样写，是应该4到9节哈。那我们先把这个看一下啊。以色列，你要听，耶和华我们的神是独一的主，你要尽心尽性尽力爱耶和华你的神。我今日所吩咐你的话，都要记在心上，也要殷勤教训你的儿女。无论你坐在家里，行在路上，躺下起来，都要谈论，也要系在手上为记号，戴在额上为经文，又写在你房屋的门框上，并你的城门上。好，在这里告诉我们的，就是说，在祭坛的前面5到6节，我们来看，尽心尽性尽力。尽心尽性尽力爱耶和华你的上帝，然后今天吩咐的话都记在心上。所以我们的孩子不断的在测试我们的底线，看我们的行为。所以神吩咐我们的话，我们有没有？我们从第6节反过去看第5节，就说如果今天神吩咐我们的话，我们都记在心上的时候，我们孩子就可以看到我们是尽心尽性尽力来爱我们的神，然后就会看到什么？看到第一行先不用看，就是说我们坐在家里，行在路上，躺下起来，都在谈论。所以弟兄姐妹，我们在孩子的面前多少的时间在谈论神的话语？我们在平常的生活的当中，多少时间在讲神的神在我们生命当中的这些见证。好，当我们这样做的时候，这里讲到一件事，殷勤的教训。这个殷勤这个殷勤有点已经怎么样？唠唠叨叨，就是不断的，就是每时每刻的所以在这个当中的时候，我们就要知道说，在我们的信仰里面，祭坛上就是跟在神的面前成为榜样，然后在人的面前去将在神面前的这些东西来实践出来。所以当我们在家里面，我们可以真的，牧师有讲过如果真的很忙，应该要天天都有祭坛。真的弟兄姐妹，至少1个礼拜有1天，我们先让我们家里面这个祭坛把这个火点燃。那我就举在大概2年多以前，那时候大概蒙弟兄他就说，牧师，我们教会大概要有祷告会人多人少没关系，但是我们应该要有一个祷告会。那时候我跟蒙弟兄就只有说一件事，一旦我们祷告会开始，怎么样？我们祷告会就不能停。我说的不能停，不是说今天台风天我们还是要来，或者有什么活动，而是说这个要成为教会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聚会。有人说祷告会是发电机，所以从那时候到现在，或许有时候当中因为办营会活动，或者因为牧师师母请年假等等之外，我们的祷告会，我们到现在我们每一个礼拜，我们就是这样来举行。所以在我们的家中，当你一旦主起家庭祭坛的时候，我们要跟神说，神啊，我们相信在这个祭坛上面，我们会更深的来认识你最后我要用一个就是很有名的传道人他叫做怀德菲，他的一个小故事来做结束。有一天有一个人问很著名的传道人，就是怀德菲，他说，牧师，请问你站在那边的那一个先生，他是一个基督徒吗？那怀德菲回答说，我不知道，因为我还没有跟他的太太说过话。他说我还没有跟他的太太说过话。那这个对话乍听起来好像怀德菲牧师答非所问，但其中很深的意义是告诉我们说，如果一个人说他是基督徒，但他只有出席主日的崇拜，口里说主啊主啊，这些人其实不一定是基督徒。要知道一个人是不是真正的基督徒，要从他的妻子或者他的先生的口中知道他在家里是如何在做。很多人不信任教会，进而拒绝耶稣。真正的责任在于我们基督徒没有活出一个利他
的生活，就是愿意为别人付出的生活。也因此，做基督徒，无论在家庭中或者职场上，都要不断的来省察自己。那希望透过今天的分享，我们每一个家庭、每一个人可以知道，有基督在我们的家庭，成为我们最宝贵的帮助。我们同心来祷告。爱我们的父神上帝我们的家需要有你的同在。我们恳求你，让每个家庭都能够在每一周至少有一个时间是在你面前来敬拜你，来亲近你。而且我相信，当一个家庭一个礼拜愿意开始这样做的时候，他们会更加的渴慕你，他们会希望一个礼拜当中有第二天，有第三天。主啊，就求你复兴，就求你恩待，在这些的家庭，当他们愿意做的时候，或许受到搅扰，或许当中有很多的拦阻，但他们愿意的心，求神你看重，并且带领，让这个家庭的祭坛一旦开始了，上面的火就永不熄灭。主带领我们教会每一个家庭，也带领那些或许还没有成家立业的人，当他们还没有成家的时候，他们就愿意用这样的心，在你的面前来排列。求你更加倍的带领。谢谢你，祷告奉耶稣基督圣名，阿们。好，因为时间的缘故牧师在这里，我们就直接这时候我们一起站立我们来唱圣诗第431首《基督是基督是咱家庭的主》我们一起来唱这首歌。